之前有中人公司甲移工安排去住新德市的一般旅馆，落尾去互新德市政府罚100万。想袂到初九又搁传出中人公司无通报县政府，就甲一部分的移工刷去新德县内一间检疫所。县政府的人员赶到现场来消毒、救封锁线，也引起附近民众惊吓。检疫所前后拢抽封锁线，人员把全副武装，唔敢瞌睡。各移工因为人无爽快。救护车赶紧甲人送采检，县政府听到这情形，连面派人到附近消毒。没有人讲啊，那到昨天才发生这种事情，那你是不是太慢了？那大家都觉得哦，好恐怖哦。怕是一定怕啦，但是该做的防护做好嘛，这样子啊，对啊。明日电子场传出疫情了后，有部分移工随来到这间新德县检疫所，虽然讲地点合法无问题。不过，中人公司无照规定，在7天内通报，新德县政府决定要罚这间业者30万。依照相关的规定，需要在7日内通报主管机关。目前我们是没有收到，我们也在收集相关的一些事实的一个证据。基于这个疫情的考量，也真的要希望这个样的行为能够遏制。我们会县政府这边会从重来做处罚，做30万的处分。检疫所这阵有39名移工住内底，一部分因为快筛阳性，目前等 PCR 结果。县政府讲，附近会加强防疫措施，卖注意减少大的人数，呼吁大家无需要伤过惊吓。记者刘君豪，新竹报道。